然后有的时候就因为他说话嘛，导致我的生活跟我的工作就是说可能会受到影响。你举几个例子给我们听听好不好？好的，就是说朋友方面吧。啊。有一次我跟他出去玩嘛，他喝了点酒，他朋友打电话让他开车去接他朋友的父母。嗯。当时他自己也知道自己喝多了，不能酒驾。结果他直接在电话里跟别人说：“嗯，我女朋友不让我去。”你是不让我去啊？那不让我去就直说嘛，都几个关系那么好的朋友。你跟人说，你说我喝酒了没法去不就得了吗？对呀、啊，那么多理由，你干嘛拿我当挡箭牌呀？我当时也没想那么多，就直接脱口而出了。行，他每次都这样。这事儿还好，还有别的事儿吗？还有很多呢。啊。比如说我工作嘛，之前因为我退伍了之后就是当模特嘛，就是有一次活动就是比较远，报酬也比较低。她不问男朋友吗？跟她抱怨了几句，结果她一气之下翻我手机，直接给我们领队打电话说：“哎，你怎么可以给我女朋友安排到那么偏远的地方工作？工作量那么大，然后工资还给的那么少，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啊？”你不是不想去，那就不去嘛。那我就直接跟你领队说了，我也不喜欢你做模特。那你可以直接这样跟我们领队说吗？你做模特有什么好？穿那么少给别人拍来拍去的，我就不喜欢。这个小伙子多实在啊！但那是我的梦想啊。再说了，我工作。那是我的领导，你说那些话我领导会对我个人有意见，会影响我工作呀。我不喜欢你做那个工作，正好不做嘛，那个工作就他不是你领导了。哎，我看你这现在资料上面写的职业是导购员是吧？是，我现在就是因为他不喜欢，后来我辞掉我自己喜欢的工作，和他一起去他家店里做生意、帮他嘛。你家是开什么店的？建材装饰家装那行业、然后你就等于去他家店里打工了是吧？对，这不是挺好的，这矛盾不也解决了吗？根本就不好，我更不开心了。我们之间就是矛盾从这里恶化的。啊，因为我去他家当导购员嘛，就从来没有接触过这一行，然后工资特别少，只有2000块钱工资。啊，相比之下，其他导购员都有3-4千，我就向他提过要求说涨工资。那你要我怎么跟你加工资啊？别人也是那么多钱，因为销售这行业嘛，有业绩，然后就有提成，工资自然而然高。别人都知道你是我女朋友，好，我无故跟你加几百块钱，那别人会怎么想？别人会怎么看这个问题啊？那你没有站在我角度想问题啊？除了做导购员，我还帮你打扫卫生，然后还要给你拖箱子。你知道你那些货有多重吗？我一个女孩家，然后我还要负责那些计算啊，那些账本还要我打理。那其他的导购员做了吗？那些东西我不跟你也有一起在搞吗？但是那是你家开的店呀。对，我们都在搞那个事情啊，那你为什么要涨工资啊？你自己努力，然后有业绩啊，提成工资自然而然就高了嘛。上次他也是这样跟我说的，他就觉得我强词夺理。嗯。后来我现在就是也没去他家做了，我实在是不适合他家的工作。我有一个双胞胎姐姐，在平时她也做模特的，我挺羡慕她的。啊。然后我跟她说，我说我不辅佐你了，我去当模特。结果她把这些话全部跟她妈说了。